天带你们来看一下东北的盒饭有多实惠，32道菜，16素16荤，6元吃到饱。看看啊，这么一个小店，生意太好了。大姐呀，赶紧我这预饭呢，饭补不上了，快点的。这个是锅包肉，盒饭里边竟然还有带鱼，炸鸡排和炸鸡块，宫爆鸡丁，香菜炒牛肉，这个是洋葱炒鱿鱼须，溜肉段。看一下这菜的摆盘啊，就知道东北人有多豪爽。从几点营业到几点呀？早上7点半到晚上8点。那就是素菜5块，肉菜7块，米饭1块钱一盒，亲民价。这5块钱可以打几道呀？打3个菜。那得6块钱就可以吃到饱。6块钱可以吃到饱，饭量小的能吃到饱，饭量大的稍微能贵点，稍微贵个2、3块钱。这是第34道菜了。先上饭吧，老弟，快点！这个土豆片吧。土豆片啊，快点！太多了，我压一阵儿，他过来了。还要啥？锅包肉还要啥？牛肉段还要啥？这边是负责打米饭的。姐，像您这米饭一天能打多少排啊20多个，20来个。现在打的这是大份小份？小份，小份是1块，大份2块。对。看看啊，卖个快餐，看他们家啊，一到饭点就排长队啊。红烧肉、鸡肉块、宫爆鸡丁，1盒7块。这一盒带鱼这7块钱，比自己出去买的都多。一个素的，一个肉的是多少钱？6块钱。6块。这是要几份啊？12份。那你这个在这儿店开了多长时间了？我家15年了。多少钱卖起来的？最开始的时候便宜，完后儿涨了一回价，就涨了1块钱。以前是4块，现在5块。啊，对，要不然现在物价太贵了。啊，我这中午被吃了2次了。阿姨，这盒饭是您儿子开的哈？啊，儿子开的。您是手切着了，然后今天就没给帮忙了。啊，像咱这菜啊，一样菜一天得补多少次？要是锅包肉得20多盒。就是您一家4口干的，俺家4口在家，有时候俺家亲戚都来帮干来。你要是雇人就合不上了，你这一价钱合不上了。估计挣的钱就跟你们4个人出去打工挣的差不多吧。打工有时候都没有人家送外卖的多，要是俺家都没是吧？嗯呐，外卖那个昨儿上俺家来，他说他一月能够1万来块钱，俺有时候够不上，菜价涨价呀。是，要是俺老人这都1分钱，俺也不要啊，1毛钱也不要。我来14年了，我1毛钱没要过呀。孩子和儿媳妇太辛苦了，从早到晚就是早一和少，有时候都吃不着饭。一天不吃饭这也不行啊，这身体都累。我一说他说妈，咱出来也不容易，这农村打工也不容易，出来不挣2个，咱干啥来了？一整恨债。那当老人的，你说几个人老钱也不忍心呢。咱是农村的，就是实实在在的，那就是，不是挣多少，就维持现状，咱就可知足了。对。我从8点来啊，这会儿11点了，这大哥真的是没有停一下呀，怪不得他妈都不舍得要孩子的钱，这个钱挣的真的太辛苦了。我们2个人啊，要了1份素的，1份肉的，然后2盒米饭，总共花了14元。我觉得东北的盒饭真的是相当实惠啊，而且最主要是看着超级有食欲，赶紧先让我尝一口。大大的这个鱿鱼。锅包肉没有吧？7、8碗下不来了。锅包肉的话，应该算是比较新式的这种锅包肉做法，里边加了那个番茄酱跟白糖。老式的话，它是不加番茄酱的。我给你看点啥呢？我看过啊，这大哥炒菜啊，3个料不离手啊，大白糖、番茄酱还有淀粉，所以说啊，他这个好多菜啊都是那种比较黏黏的那种口感。黏糊糊的茄子，有5元的素菜，然后1份盒饭，6块钱就可以吃到饱。这样的话，对于小饭量的还是很划算的。自助形式的比较适合饭量大的人。香菜炒肉丝，豆角茄子。我发现啊，他们家是肉菜基本都是
酸甜口的，要么就甜口的，素的基本都是咸香口的。这个就是对于附近的上班的，然后在工地上打工的人的话，都是比较方便的，好吃又实惠啊，品种又多。